家好，今天很开心要为大家推荐一首舞曲，它的曲名叫做《Tango with Me, Darling》。前奏是重音下4个八拍，本舞有8个小节，还要转4个方位。我们现在就来做舞步的示范分解。第一小节，右脚前mambo后踏并脚，1、2、3、4。膝盖微蹲，右扭左扭，右脚侧点停1拍，5、6、7、8停拍。第二小节，右脚向左斜前做交叉前画弧交叉步，2、2、3、4。左脚向右斜后交叉后画弧交叉步，5、6、7、8。第三小节，右脚向左斜前踏1步，停1拍，3、2停拍。左脚前踏，右后转180度，下重心，3、4。左脚再前踏，停1拍，5、6停拍。右脚前踏，左后360度转步，7、8。第四小节，左转身面3点钟方向。右脚侧踏，左脚滑收，4、2，好，继续滑收，做右斜后纽约，3、4。左脚回踏以后，我要开始做用屁股画一个圈的动作，由左往后，再往右臀，再往前，回到左臀方向，5、6、7、8。第5小节，右脚向左斜前做踏点，5、2，回正，侧踏，3、4，左脚向右斜前再做1次，5、6、7、8。第6小节，右脚前踏1步，停1拍，6、2停拍，左后转180度，下重心，3，左脚再前踏，4，再左后转180度，下重心，5，左脚做画弧后交叉侧踏，6、7、8。第7小节，左脚向右斜前做交叉，右脚右斜前蹲点，7、2。右脚做后交叉侧踏，然后要往左斜方向前踏，3、4、5。左转停1拍，6停拍。左转身45度，左脚前踏，7。再左转身90度，右脚画弧前踏，8。第8小节，再左转身90度，左脚前踏，1。再左转身90度，右脚画弧前踏，2、3。右后转180度，左脚后踏，4。右脚侧踏，左脚滑收，5、6。收回的时候，膝盖微蹲，我要往右斜方向，再回到9点钟方向，7、8。以上就是我们的舞步分解。那我们接下来要把4方位的舞序做1次的串联哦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
一首舞曲是 Tango 的音乐，非常要有架势哦，大家试试看喽。